Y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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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n! うわ、めっちゃ美味しそう。うまい。断に麺感。トイフだしほ。やおえんろいで。そう、ちんでん、ついよ、ずーしんだシャンピン調子で。一二三四うまい。おしい、じゅんちゃん。大家已经决定好今天的晚餐了吗？我们うまい频道每次都五点更新，记得要订阅哟，man。Yeah！ 純ちゃんだ名刺試演室大家有喜欢的东西吗？我觉得喜欢的东西跟喜欢的东西混在一起的话，可以做成更喜欢的东西。那大家喜欢的品牌是麦当劳，还有肯德基。所以我觉得麦当劳的东西跟肯德基的东西混在一起做联名新产品的话，应该会红起来。所以今天的话，我要试验一下。Yo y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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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n， 嗨，今天我准备麦当劳的三种东西，然后肯德基的三种东西，有汉堡，还有炸鸡，还有甜点。我要一个一个混在一起，然后要做一个新产品。听起来很有趣呢。那先我想做的是联名合作的汉堡。麦当劳的主要的产品就是汉堡，然后两个主要的产品混在一起的话，我觉得可以做成很好吃的产品。所以肯德基的产品就是这个。嗨，三小包脆鸡。跟他 mix 的麦当劳的产品就是酱麦香鸡啊，对对对对对对对，我当然知道大家的意愿，哎，鸡跟鸡吗？所以这样才是很特别吧？麦当劳的鸡的产品，还有肯德基的鸡的产品混在一起的话，可以做点特别的新产品。我的想法是这样，但是现在的状态的话，炸鸡里面有骨头嘛，所以先要分开。对，骨头是不用的。はい。啊，对，需要肉的部分，分开这里。そう。こう。こう。对。違う。很好哦。OK， 有慢慢的 chicken， 然后这样。OK， 完成了。我要给他名字呢，他的名字是麦当劳肯德基 Double Chicken Burger。哇，めっちゃ美味しそう。喜欢炸鸡的人应该会尖叫声嘛。那おやついただきます。嗯，这个满足感超大。这个汉堡的最好的部分是肯德基的炸鸡跟麦香鸡的这个酱料是超级搭配。原本那个麦香鸡是很薄的，没有存在感，但是肯德基的炸鸡混在一起就变成真的超有满足感的商品了。哦，違う。レタス跟肯德基的炸鸡也超级超级搭配。嗯，但是有点可惜的是，这样一起吃的话，麦香鸡的那个鸡肉的存在感没有了，怎么熬啊？所以真的要做新商品的话，麦当劳的普通的汉堡跟肯德基的鸡肉混在一起的话比较好，有不一样的肉的话可以分出来嘛。啊，有骨头耶，这个好狠呢。嗯，那最后一口。嗯，啊，第二个的话，我的想法是这样：麦当劳的薯条很有人气的商品嘛，那用它来做新的商品。はい，这里有麦当劳的薯条。那肯德基的商品哪一个是最好呢？这个是我考虑很久很久，我找到答案，就是这个。はい，应该
现在的状况的话，大家不知道这个是什么吧？让你们看答案。三，这个先要打开，然后放这个麦当劳的薯条，把它变成它的一个食材，它的里面的东西也变成更丰富，应该更好吃吧？所以先要脱它的衣服。脱衣服的时候要温柔一点，跟女生一样。はいはいはい。はい。这个薯条。这样。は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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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好哦。OK。这样好了。然后再只要转。这样。然后。这样。哦，完成了完成了。它有点偏胖了吗？那我也试试看，いただきます。薯条的存在感有点不够，要多一点。有满满的薯条，那いただきます。这个分量的话真的刚好，这里面的炸鸡的脆脆的口感，还有薯条的ホクホク的口感，这个是我觉得会搭配，那是没有科学反应的感觉呢。一加一是二，这个有点失败了，有点可惜。那我要把它吃完。那最后的一个麦当劳的甜点跟肯德基的甜点要分在一起。肯德基的代表的甜点的话，当然就是这个。嗨，蛋挞，这个是原本的原味的，还有这个是有柠檬风味的。然后麦当劳的甜点是哪一个呢？我觉得热的东西跟冰的东西一起吃的话很好吃。那麦当劳的冷的东西就是叫 McFlurry， 我今天最有自信的商品就是这个，这是很简单的，蛋挞上面要放这个 McFlurry 就完成。できた。那么いただきます。これはいい。真的新的口感的感觉。これはいい。这个柠檬风味的蛋挞上面要放这个甜跟酸会搭配吗？いただきます。あれ、这个意外に可以哦。你想想这个柠檬的风味很浓ね。更可以感觉到它的酸味。あ、こっちの方が好きかも。我よくの比较喜欢这个。但是这个应该会胖ね。有点饱了，我吃太多了。好，那剩下的分量的话，我也等一下要吃哦。好，结束了。いや、我现在有点担心的是，今天的影片内容 OK 吗？内容太小吗？但是这个在现场的话不能做的是，这样用 Wi-Fi 才可以做这样的新的料理，所以应该现在疫情很严重。但是试试看新的挑战，疫情的状况下的生活也应该很开心吧。所以大家也有兴趣的话，试试看哦。我们うまい飯频道每天五点更新，大家记得要订阅。还有觉得这个影片也很有趣的话，请给我按赞、订阅、请开铃铛。好，那今天的影片结束，谢谢大家，拜拜，哟们。真是眼前的一切，谢谢吉祥。
上小美一口的